哇！不好意思，我才想起来我家还有个病重的老母没有吃饭，我先走了。公子，哇，白娘子，小青姐姐呀，你是嫦娥，小兔兔。敢问姐姐是？要将你哭长城，那长城呢？你们这里也流行玩 cosplay 啊？公子啊，你的重病的老母呢？哎呀，就让她病着吧。滚！哎，走！喝酒啊！来喝，来，好酒量啊！呦，小兔兔喝一杯啊！小兔子是不喝酒的，但是人家想喝嘛。哎，我喜欢自己掌握主动权。厕所在哪？厕所在哪？公子，厕所在那儿呢。小兔子乖，来，慢走啊，慢走。